夜总会那些老头啊，最喜欢带着彩虹旗去装逼炫耀的，公价要接近100万的，他们真实拿话行情要多少？鬼市的背包客这边过来揭穿一下。妹妹，彩虹旗这个怎么说呀？这只高一点哦，啊，给你370。什么厂的话要370？这种是 TW 厂的呀。看一下，它这个的话，钢带细节都是有的啊。这些金不会褪色吧？不会的，这种一整只镀的18K 金。背面像它什么状呢？莫桑状啊。指针都是有做到月光的啊。对。储存动力可以达到多久啊？达到48小时的啊。可以啊，你这个给我配套新的吧。好。